一个节日究竟能荒诞到什么程度？印度会告诉你答案。在印度大壶节这场号称单日参加人数1亿次、总参与人数超6亿的人类史上最大规模的单一宗教活动中，名义上是信徒实现精神净化、灵魂超度的盛会，但在光鲜亮丽的背后，这就是一场充满金钱、血液与污染的肮脏绞肉机。民众们争先恐后的冲进大肠杆菌超标1600倍的恒河水中喝水洗澡，踩踏事件频频发生，但大多数人即使事故近在眼前也漠不关心，只会踩着流出的血继续向前冲。而各级官商则利用这份狂热大捞一笔，徇私舞弊、中饱私囊、以次充好、强买等现象屡见不鲜，甚至出现了踩踏事件的受害者家属必须要多付钱才能领回亲人遗体，否则就会被无限期拖延的逆天事件。那么这个节日究竟对印度有什么特殊的意义？印度民众为何如此疯狂？在这场盛会背后又有哪些不可告人的肮脏勾当呢？大壶节又名昆梅拉节或圣水沐浴节，在印度教经典神话搅拌如海中，众神与恶魔为了争夺装有长生不老的药壶，展开了一系列斗智斗勇的故事，最终导致药壶中有4滴甘露落到印度的阿拉哈巴德、赫尔德瓦尔、纳西克和乌贾恩。人们相信只要在这几个地区的圣水中沐浴，就能洗清罪孽，获得精神上的解脱，因此基本每名印度教的信徒都会将参加一次节日视为此生必去的终极修行，如同伊斯兰教的朝圣之路一样。不过这其中有一个小问题，那就是大壶节并不是每年都办，而是每12年才会举办一次，错过了就要再等12年，或者参加6年一次规模缩水的半壶节。所以为了抓住来之不易的机会，每次大壶节前，几乎所有印度教徒都会从国家的4面8方涌向目的地，整个印度会出现和春运一样壮观的人口迁徙现象。尤其是最近一次盛会出现了自1881年后首次太阳、月亮、木星连成一线的3星连珠奇观。根据印度天文台估计，下一次出现相同的情况可能要等到2169年。而巧合的是，这次3星连珠的时间正好是大壶节举办的时候。虽然这一现象的实际原因是因为大壶节的举办周期正好和木星绕太阳公转的周期相关，所以大壶节和3星连珠的时间重合只能说是设定好的巧合。然而三哥们却不愿意相信这些，他们坚称这是上天在144年后再次赐予印度的神迹，这次大壶节一定比以往更加神圣。所以在这次超级大壶节中，有多达6.7亿民众涌向普拉亚格拉节，单日最高人流量突破1亿人次，远超城市常态人口200倍，成为人类史上规模最大的宗教集会之一。然而众所周知，三哥的警察和监督系统一向和不靠谱，牢牢锁死，连处理日常琐事都费劲，他能管得了这种大型集会吗？管不了，没那个能力，知道吧？于是在这场前所未有的狂欢现场，一场鸡飞狗跳的荒诞大戏也正式拉开帷幕。上文提到，民众参加大壶节的首要目的就是在河水中沐浴，但这条河可是大名鼎鼎的恒河。于是我们可以看到，密密麻麻的三哥们挤在浑浊不堪的恒河水中，在混着排泄物、生活垃圾、工业污水和祭祀鲜花的油状污染物中，一边虔诚的沐浴，一边不管3七21，捧起水大口大口往嘴里灌。而根据数据统计，这些教徒喝进嘴里的水大肠杆菌超过安全标准的200到3200倍，相当于每喝100毫升水就会喝进去25升粪便的稀释液。更离谱的是，这些教徒还一直给河流的污染加分量。根据统计，在这次大壶节的盛会中，日均超过1000万人在河中排泄，附近的工业设施也不甘落后，排放大量含镉废水，导致前来沐浴的儿童智力受到影响，且有45%的沐浴者或多或少出现皮肤溃烂或消化道疾病。而让人哭笑不得的是，如果你去问印度教徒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时，他们一定会不屑一顾的表示是对方吸不成，并骄傲的表示一般人想要喝圣水还喝不到呢。是的，您没有听错，想要在大壶节上干一口带着大半个元素周期表的恒河水，你得足够幸运能轮得到才行。剩下的大部分教徒只能退而求其次，掏钱卢比购买恒河水，稍稍感受一下湿婆神的微光。但就是这样一瓶水都让三哥玩出了活，他们贴心的为民众准备了99、499、2999 3个单位的圣水，精准收割不同收入人群的韭菜。他们宣称价格越贵，取水的位置就离神灵越近。如果是2999的套餐，顾客甚至能够获得由
权威婆罗门祭司亲自加持的证书，突出一个物有所值。但实际上这些商家的说法也不能算错，因为99的圣水是直接从污水排水口取的水，而2999的圣水是直接河里舀出来的，确实恒河味更纯一些。这还没完，不少商贩推出了记录虔诚时刻的项目，拍摄民众沐浴的全过程。999卢比含有10张照片，而4999卢比的高级版则会附加湿婆的祝福。但实际上这些祝福有2个更为大众所知的名字，叫 PR 和 PS。 除此之外，还有虚拟恒河灯、赎罪仪式、开光费、神圣之旅套票等花样繁多的手段，在这场盛会中尽可能多的收割每一颗韭菜，将这场宗教盛会直接变成了商业步行街。更令人哭笑不得的是，连官方都眼馋这场盛会的经济价值，想要从中分一杯羹。比如他们和特定商家进行合作，他们将本来允许所有人休息的临时住宿区域变成商业街，民众想要歇脚只能掏3000卢比购买原价300卢比的帐篷，所得利润双方64分账。他们甚至造了一个临时城市，并雇佣大量军演，只为了能让现场更热闹一些，激起人们的消费欲望。连官方都是如此，他们的喽啰负责维护现场秩序的警察行为更加肆无忌惮。比如北方邦的警方在前往大湖街的道路上放置了大量的功德箱，声称只需要扫码支付就可以累积功德，还能够获得专属的电子凭证、功德箱、赎罪券直呼内行。在耶稣还在收现金的时候，3个的神已经用上电子支付了，这何尝不是一种降维打击呢？可别小瞧这种低智商的骗术。普拉亚格拉杰是一个小小的检查站，就通过这种方式非法获利超过600万卢比。但这些检查站依然觉得功德箱来钱太慢了，于是他们创新性的提出了一项名为车辆净化的检查，只要来往车辆轮胎上沾上牛粪、泥巴之类的东西，便以不洁为由直接收取几百到几千不等的罚款。而在节日现场，印度警察更是几乎成为了山大王，他们直接把本来人人都能进的恒河明码标价500卢比的基础款只能在非高峰期在边角快速沐浴，而3000卢比的 VIP 则可以享受到警察开路服务，并且想去哪里沐浴就去哪里沐浴。但也有人爆料，有些地区的警察不讲究，民众在购买高达 2.4万卢比的家庭套餐后，依然被要求支付更多的钱才能沐浴。而当民众发现自己被警察坑了钱，向相关部门举报时，大多以宗教自愿捐赠为由驳回。北方邦曾经收到了3278起相关投诉，但真正被处理的只有29起。更让民众愤怒的是，这些警察光顾着捞钱了，正事基本一件没干。几乎每年大湖节举办的时候，都会发生大范围踩踏事故。然而在应该他们出来维护秩序的时候，警察了无踪影。但在事故结束后，相关部门的警察却又跳出来，要求遇难者家属支付2000到5000卢比的遗体保管费，1000到3000卢比的圣水净化费，还有500到1500卢比的车辆使用费。但这些项目本来就是警察应该做的事。对此，警察们的答复是：要么交钱，要么他们将一直拖延遗体交接时间，直到政府统一处理或家属交钱为止。这种只顾着捞钱又飞扬跋扈的警察，让民众的不满越来越强烈。不少苦行僧举行静心抗议，称印度的警察比中世纪的征税官还要贪婪，甚至从乞丐的破碗里抢硬币，行动越闹越大，迫使警方关闭了不少收费点。但所有人都清楚，这并不是抗议行动取得了胜利，只是因为他们让客流量减少，影响了警察的财路而已。当一场本该纯洁的宗教仪式变成了沾满铜臭、垃圾和贪婪，他们未来的路将走向何方？自我救赎还是自甘堕落？这个问题的答案恐怕只有3个自己能够回答。众所周知，现在的三哥已经基本化身为爱慕虚荣的代名词，只要是我们有的东西，他们都叫嚣着要和我们有一样甚至更好的。然而他们经常照着我们的满汉全席大张旗鼓地吹了几十年，最后却只能端出来一盘仰望星空派，让印度笑话冲出亚洲走向世界。更神奇的是，印度还成功做到了洋相出百样，样样不重样，令人叹为观止。那么印度为什么要如此爱慕虚荣？目标为何选择东大？他们为此又展现了哪些雄心壮志呢？又因此出了怎样的洋相呢？
事实上，印度之所以抓着东大不放，是极度自信后巨大的心理落差造成的结果。自从印度1947年建国以来，便一直把建造一个有声有色的大国作为国家发展的目标，而印度所在的南亚赛区基本全是尼泊尔、不丹、斯里兰卡这种不少人连饭都吃不上的老弱病残，印度可以说是横行无忌。加之他们不结盟运动领头人的身份，让当时世界2大霸主美苏都对他们抛出了橄榄枝。这些因素相加，让印度有了一个大胆的想法，他要让东大当他们的小弟。但事实证明，他们有大胆的想法，我们也有完善的兵法。在1962年，我们只用了不到1个月的时间，就把所谓的印度王牌打成了废铜烂铁。甚至如果我们想，我们可以直接让印度开始首都保卫战。虽然在最后，我们以大局为重，以和平为重，以人民为重，主动鸣金收兵，但印度这个当时才独立了10几年的新生国家，不仅没有理解我们的良苦用心，还像是一个娇生惯养的小孩子一样，被教训了就一脸不服，什么事情都要和大人较劲。这种情况体现在印度身上，便是爱慕虚荣，即东大有的我们也要有，还要做得更好。但令所有人都没想到的是，这样的想法不仅没有成为印度腾飞的开始，反倒成为了印度出洋相的起点。众所周知，东大的基建水平独步天下。印度看着国内牛马遍地的泥地，眼馋到两眼放光，多次宣称印度公路在未来要全面超越东大的540万公里里程数，达到670万公里，甚至狂妄地表示，印度修建的每条新公路都是东大影响力的终点。这还没完，印度还高调表示，他们已经成功研制出更加环保、更加高效的铺路技术，使公路寿命能够3.5倍，真正实现了遥遥领先。印度已经赢麻了。但实际上，他们大肆鼓吹的新型环保公路虽然确实新型，确实环保，但只有一个小问题，不能当成公路用。所谓的高效技术，其实只是在铺设公路的沥青中加入大量的碎布和垃圾。这种公路别说是走汽车了，哪怕只是人踩上去，公路都会开裂。人们甚至能通过沥青中比较大块的碎布，把大块沥青像卷大饼一样卷回家。这样的公路你敢走吗？而国家重点项目北方黄金公路斥资12亿卢比，结果每公里平均出现35个大坑，当地民众调侃，现在足不出户就能看到月球表面了。至于印度政府一直大力鼓吹的环保性，更是子虚乌有。甚至有研究机构在现场测量后发现，由于这种公路在掺垃圾的时候并没有对垃圾进行分类，导致道路中有大量医疗废弃物，导致不少公路放射性元素超标。不严谨的说，这就和大家都说核电是清洁能源，结果印度人全住进福岛核电站一样离谱。更离谱的是，就这种破路，每公里的造价竟然是正常标准的3倍，让人不禁怀疑这些钱最后到底落进了谁的口袋。不过印度其他基建项目不会允许印度公路一枝独秀，于是他们八仙过海，各显神通，向人们展现了什么叫100种出洋相的方式。对标东大制造的印度贾坎德邦大坝耗时42年，耗资220亿卢比，官方在剪彩时自信地表示，这大坝能运行200年。但这座坚不可摧的大坝只坚持了22小时，便如同夹心饼干一样碎裂成渣，洪水如同猛虎一般向下游咆哮而去，直接导致35个村庄被冲毁，2万人流离失所。迫于压力，相关部门连夜成立调查组，并在马不停蹄的调查后得出了一个惊世骇俗的答案，大坝是老鼠大洞凿穿的。但实际上呢，大量附近的民众发现大坝的混凝土里掺了不少碎砖头和塑料瓶。相关部门发现，关于大坝的征地文件严重造假，本来计划中100亩地的泄洪区实际上只有30亩，大量资金流向不明。项目总设计师在接受采访时公开坦言，自己的话语权早已被剥夺，最后一次去工地还是在5年前。综上，关于大坝为什么会卡塌的问题，相信各位心中已经有了答案。但这还远远不是印度制造的极限。印度比哈尔邦在不到3年时间里，恒河大桥、巴加尔布尔大桥、阿格瓦尼、苏丹甘吉大桥等大型项目均发生了垮塌事故。就这还没算上还在建设尚未命名的大桥，印度用实际行动让上百亿卢比在字面意义上打了水漂。其中阿苏大桥先后修了3次，最后修理人员拍着胸脯表示，这次我们用了德国技术，保证万无一失。结果通车当天，桥面就被车压裂了一个长达3米长的口子。民众根据大桥切片发现，里面不少钢筋比牙签还细，甚至有些钢筋其实是竹篾 cosplay 的，让人很难不怀疑死神来了系列究竟是不是印度纪录片。但对此印度也有理由。
印度专家曾多次在公开场合表示，现在的印度强敌环伺，必须军事优先。根据统计，印度每年的国防预算已经逼近800亿美元，位居全球第3，且依然以10%的增速一路狂奔。不仅如此，为了在与巴基斯坦的等国争议中占据上风，每天都要投入1800万美元。如此庞大的军事支出造成的直接结果，就是印度在公共设施和福利制度问题上资金严重不足，贫民窟人口接近2亿，失业率高居不下，监管更是一塌糊涂。这也是印度基建屡爆豆腐渣工程的一个重要原因。但是印度认为这是可以接受的，因为在这种穷兵黩武式的发展下，印度的军力已经升到全国第4，且常备兵力超过140万人，还有这世界一流的陆海空3军装备，这些都让印度的虚荣心得到了前所未有的满足。但实际上，印度军队可以说是最符合金玉其外败絮其中这句话的部队了。首先，印度的装备极其依赖进口，比如印度引以为傲的高原雄鹰、印度空军，同时使用大额的苏30 MKI、法国阵风等10余种机型，零件技术标准多达12种，后勤维护难度堪比地狱级。再比如火炮，根据不完全统计，印度陆军配备的火炮种类多达46种，光弹药的口径就有12种。基本炮兵训练时，每一天都会传出因为装错了炮弹型号而炸膛的消息。更糟糕的是，一旦武器销售国有任何风吹草动，对于印度而言都是毁灭大击。比如大俄在战争开始后，对印度的武器零件供给线也随之停摆，包括 T90 坦克、苏30 MKI 等武器装备只有一半能动，剩下的只能停在库里吃灰。那这有人可能要问了，一个零件而已，自己照着做一个不就行了？在这里我们先不讨论精密零件仿制难度的问题，而是把目光聚焦在印度的研发能力上。对于三哥的研发能力，我们一般都评价为不如没有。武器研发史上大名鼎鼎的3剑客、英萨斯步枪、阿琼坦克和光辉战机都是出自印度的手笔。英萨斯步枪号称手撕 M16， 脚踩 AK， 结果塑料弹匣一动就裂，故障率超过 30%， 枪管平均射击不超过5000发子弹就会炸膛，被前线士兵怒斥还不如烧火棍。甚至在冲突中出现了印军士兵先把手里的英萨斯步枪扔了，再一拥而上去抢对方武器用的神奇光景。而阿琼坦克，印度足足研发了几十年，号称防护和火力亚洲第一，能一炮摧毁巴军所有坦克。莫迪老先也称其印度工程里程碑，只不过这个碑可能并不是什么好碑。在演习中，坦克驾驶员刚一踩油门，16辆坦克就有10辆熄火，陆军直接报告称其无法投入实战。更奇葩的是，这辆坦克由于设计问题，不仅在主炮向前时驾驶员无法出入，如果驾驶员在炮台旋转时乱动，脑袋甚至可能直接被切掉。而最后的光辉战机号称40年磨一剑，宣称将成为南亚制空权核心，但是这架飞机有一个小小的问题，飞不起来。所以在印巴冲突中，我们看到了苏30 MKI， 看到了法国阵风，唯独看不到印度引以为傲的光辉。为什么？因为来自不同国家的零件正在战机内左右互搏呢。正因如此，许多人调侃，只要光辉战机不投入实战，它就永远是亚洲最强。或许当光辉驾驶员退役的时候，飞机都还没投入实战。诸如此类的烂摊子足以见印度的研发能力有多拉胯，想靠自主研发解决万国造的问题根本就不现实。这也造成了一个很神奇的现象，印度花了不少钱买了不少武器装备，牛皮吹的震天响，只为了满足自己的虚荣心。然而只要强国皱皱眉头，印度便立刻服软。其实无论是军事还是民生，都足以说明印度就像个沉迷网购的暴发户，军购车库里堆满了俄制坦克、法国战机、以色列导弹这些奢侈品，结果打仗时发现零件不兼容，弹药配不上，连后勤维修工都得会8国语言。而民生领域更惨，贫民窟孩子饿着肚子，看新闻里将军们炫耀新玩具，烂尾的高速公路和漏雨的学校成了世界第4军事强国最真实的注脚。或许直到大难临头的那一天，他们才会明白，靠着万国造吹牛皮撑起了虚荣心，终究会被现实的耳光打回原形。